安迪过世，苗来波搭档王彩华泪崩。资深艺人安迪因食道癌辞世，享年57岁。安迪的灵堂就设在自家。真的很多的不舍。好友王彩华前往上香，哭成泪人儿。你查甫人就是安尼啊，头啊兴气气，啊尾啊黏着，在咧烦恼。王彩华和安迪曾在《鸟来伯与十三姨》中演出夫妻，但两人早在《天天开心》就一起合作，有30多年的兄妹情。出道的时候，安迪哥对我的照顾，他是我的大哥，因为他真的把我当作自己的妹妹，我一切都是要他带着我上通告。我记得我刚上综艺节目的时候，很多人不认识我，但是安迪哥说我一定要带王彩华，所以他给了我很多工作的机会，所以我说他是我人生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位贵人。鸟来伯十三姨没有他，我都会有病。上一次在医院看到安迪哥，到现在其实我很难想象他不在。阿瑟昨天一直哭，一直哭，我本来昨天晚上就要来了，可是阿瑟说太晚了，彩华先休息。安迪哥在加护病房这段时间，我几乎每天都会带着手跟他讲，哥哥现在好了。其实他一直跟我说有在进步，有在进步。而且昨天才跟我讲，他说彩华，其实哥哥没有很好，只是他在安慰我，他怕我担心。我现在唯一能够多走一点的是眼睛，然后陪阿瑟。只要有什么需要帮忙，我跟阿瑟讲说，你一定要告诉我，我一直都会在。